接下来，我要隆重推出的第三位歌手，她曾经是羽泉的小师妹。当然，如果算她小师在参加妹，羽电视泉的歌小唱比赛的经历来讲，不是小张，叫小我呢，应该管她叫一句师姐了。李白洗衣液，我是歌手，让我们掌声有请第三位歌手登台。哟，哎，果然嘞，尚雯婕呀，尚雯婕，尚雯婕，我靠，是啊，他现在走这个路线了，这不是一直走这个路线，舞台他不陌生，他在这个舞台夺得冠。六年了，湖南卫视，我回来了。我是歌手，我是原创电子唱作人尚雯婕，这是我自己的歌曲《最终信仰》。前方有微光，黑夜发亮，一颗心越疼痛越发烫，越强壮，曾去的地方再次前往，我带着伤也带着希望，回归成沉默灯塔，多渴望才凝望，指引着我方向，拍打岩石的浪，温柔勇敢的力量。 I close my eyes， 在云中，我在云中。眺望，最后信仰。